彩盆说他要埋一个梗哈，我们在彩排的时候他也不说他最后要做什么事情，而且还可以是在20秒钟之内哈。好，那么四个讲者的分享结束了哈，我们来做第一个阶段的互动，让各位的脑也稍微沉淀一下，然后声音身体也活动一下。我要邀请刚刚的四位讲者都上台。好，这个环哈，大家都非常非常非常的熟悉，对不对？好，那么我来看看哈，大家的领悟力如何，好吧？好，来，刚刚很嗨的蔡帆，请回头看，来，请问自学这个什么意思？自学哦，自学就是啊，你还太紧张哈，你还在那个阶梯，对不对？我现在心脏，对，我还在阶梯跟发光上面。好。这张图是我做的。好，自学的意思是刚刚各位聆听了四场演讲哈，如果我们把它当作自学的素材的话，在思考的部分，我放了一个叫做 See, Think, Wonder， 也就是在那个 Project Zero 里面有各种的思考历程。那这是一个非常常用、非常好用的。所以刚刚看到了，思考了什么，好奇了什么，所以有今天。等一下我们再进到下两个步骤的时候，想的是我想要问讲者的一个问题。 OK， 好，接下来部分来莎莎，小组讨论跟学生表达，等一下我们要进行的是什么？我们要说自己的想法，也听听看别人的，那哪个问题我们最喜欢。 OK， 那挑到了一个小组里面互相聆听之后最喜欢的问题之后要做什么呢？最后要有一位组员将问题输入 Slido。 Right, OK, 所以等一下也请各组的小组长协助哈。然后呢，这些步骤就在教室里，它是学生的工作，对不对？老师设计流程，设计自学的资料，然后学生开始动脑动手，用眼用心用脑。最后一个部分了，老师很重要咯。好，那我请问菊君，你今天一直在做这件事对吗？来吧，来吧，随便问好吗？老师什么都可以问，都可以接得住，是不是？ 不局限于刚刚各位三分钟的内容。是，阿姨们都有练过。啊，哦，好好，随便问我们就会自然而然的回答。好的，那么我们就会进入这个部分哈。各位请小组长先带领三分钟的分享、聆听、讨论，然后最后产出一个问题，把它放在 Slido 上面，这样可以吗 ？OK。好，在大会的记事本上也有 Slido 的连接哦，如果小组长们要使用 OK， 各位我们对表三分钟的讨论时间 OK， 三分钟计时开始，请坐在前方的伙伴稍微转个头，形成六个人的小组。刚刚看到的、听到的，我想问讲者的一个问题。好，如果 Slido 上看到的问题很好，也是你们这一组的，你按一个赞，这个题目会跑到上面哦。好，这样的方式也可以。好，倒数10秒，9、8、7、6、5、4、3、2、1。好，来，我们互动节时间结束， Eyes to the front， 等一下在上课有吗？来，各位把眼睛放到前面的荧光幕上。 OK， 好，那么我们现在就请四位讲者挑选他的眼睛有 catch 到的题目。 OK， 但是回答一样要简短哦。好，我们要让下一个阶段能够紧接着上来，好不好？来，有没有哪一位讲者已经相中题目要跟我们谈一谈？我站到这边好了。我先讲好了。我刚才看到一个就是闪过那个自由分享这一件事，在这里如何营造自由分享的社群氛围？对，那其实就是要勇敢。其实我刚开始讲义做好的时候也是没有觉得没有很好，但是我发现我分享出来的时候，就是伙伴会给你回馈，哎，你这里可以怎么做怎么做，然后就会让自己更好，然后那为自己更好，所以我就勇敢的把我的讲义就分享出来。那分享出来以后呢，大家想说，哎，谢彩帆这样子都可以分享了，对不对？所以呢，大家就自然而然的就会一起分享。所以我们的社群里面就是分享的那个氛围是还蛮好的。那刚开始的时候，其实都是几乎只有我一个人在那边呐喊啊，就一直丢，一直丢。然后我的课堂影片我会录影。
然后把一些我怎么操作学思达的那个步骤都详细的就整个无私的公开，就是有步骤有影片啊，有真相啊，大家就照着做，觉得有用，那久而久之大家就会跟着我一起分享。所以我个人觉得如果要营造一个自由分享的氛围，就是从自己开始去分享出来，那那个分享可以产生能量啊，能量就会一直扩散出去啊。我其实我刚刚有提到一个投影片里面的一个信念，就是我常常觉得说要做自己能做而且喜欢做的事情才会长久，所以一直到现在也是这个样子。谢谢大家，谢谢。好，我喜欢自然而然有一种 自由的氛围，但是他们却是成长连结非常迅速的一个社群，很棒哈。来，菊菊吗？15公斤跟学思达的关联。好，瘦15公斤跟学思达的关联。好。首先我刚刚有看到一个，就是除了要有颜值之外来吸引我们的社群伙伴，那个大概只有 Vivian 有，因为只有 Vivian 有这样的本事。 好，那我这边要说的是，第一个，我们的社群通常我们就像自然而然一样，其实是一个正向跟温暖还有彼此有支撑力的。那这是我当初为什么选择咖啡馆的原因。第一个，当然第一个咖啡馆这件事情，大家知道所有的社群，虽然说学校体制有非常非常多的经费，会让我们希望老师们在校内可以主持共备社群，可是事实上校内的社群我们能够找到伙伴的这个支持还有那个时间等等的，其实都会就是会让我们觉得绑手绑脚。我相信有申请过社群的伙伴都知道，你为了写计划，你概算什么能买什么不能买。所以我当初其实本着就是我不要花任何一毛钱，我就是来做，我们就找一家咖啡馆，一张桌子，几个人来，我们就几个人聊天，有聊，有开始聊了，彼此之间就开始有连结，那这件事情它就会慢慢的出来。那当然第二个部分我会非常感谢慧晨老师，瘦15公斤代表的是我的生活变得更健康，然后我的生活变得更自在。像我今天还来跟美慧老师在谈到，我们去年其实在嘉义，我们两个也是单纲主持人。那主持人这个路上呢，其实去年还是差咖啡戏啊，而且去年是一个小场，而且还只有直播。可是今年我就跟美慧说，哎，奇怪，哎，这一次怎么都不太紧张啊？好，那我觉得这一路上我成长了。那我们看到的是，连慧晨老师能够这样带领一个教学法，影响那么多人，他还是玩得很爽，吃得很爽，买得很爽。好，他能够越过越好。所以其实身为一个社群的召集人，我们也不能够让自己就是觉得这件事情是会消耗自己的，反而这件事情是让我们越过越好。那当然15公斤就是我选择嘛，我自律嘛，所以我在我的教学上我也选择一个适合我自己更适合我孩子的教学法。对，大概是这样。谢谢。谢谢菊君。各位，你现在知道 Patrick 哭起来有他的道理对不对？因为大家随便一开口都超过3分钟。所以我们接下来讲者要短小精干，好不好？好，来下一位是明荣。我可能综合性回答，包含有关于挑战、困难，然后还有如何去平衡，根本没有平衡这回事，人生只有取舍。那至于如何高颜值，如何维持有热情，其实最好的保养品不就是笑容跟你的心灵能量吗？每一次共备完，其实我们都非常开心，然后面对刚刚有说不健康的教学环境，大家说要挑战，面对挑战，有一首很有年代的歌叫《3天3夜》，你给我3天3夜，我才说得完。好，但是我们确实不是每一所学校的文化都能够那么的，就是符合我们的期待。可是这就是现实人生。那我们要做的事情，就是在不同的社群伙伴的支持之下，我们找到我们的能量解决方法，回到我们自己的教学现场。就算我们没有办法影响到整所学校的同事，可是至少我照顾到我的学生，我可以支持我身边最亲近的同事。更重要的是，因为我们不会在不健康的环境中自己也变得不健康。对，我觉得很多老师问怎么坚持下去，其实就问自己，你为什么来到这里，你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情，还有你想要的未来是什么。
以上是我的分享，谢谢。哦，谢谢明荣。OK， 来，我们最后请莎莎来替我们回答一个问题。我想要回答的是那个关于凝聚向心力以及如何跨科统整的这件事。我有三个平常自己一直在统整的东西。第一个 idea 就是要那个，对不起，我真的忘了第一个是什么啊。第一个很重要的就是找到自己的为什么。这是一个非常核心的概念，所以我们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我们为什么要来这里共备，今天大家为什么要来到这里。那当然我们有一个核心，最核心的为什么，就是要做到学士塔教学。那为什么要做到学士塔教学？因为我们希望教室里面老师跟学生的价值都能够展现，所以学士塔流程给了我们这样子的一个路径进来实现师生的自我价值。所以老师一定要很清楚知道怎么找到为什么，所以我们不能只有一直说快去找快去找，我们会专业真人，我们像我们请 Eric 或者是请概念为本的那个刘恒昌老师来替我们做真人，真人的过程他都会不断提到为什么我们社会科教学要走什么样的路径，我们为什么要这么做。好，所以这是第一个，要找到为什么。第二个就是要让老师从陌生走向熟悉嘛，熟悉才是舒适圈，可是走入学士大一开始一定是不舒适的。那所以走过来的这个中间的那个很重要的，就是要提供一个连结，让他能够走入舒适的连结。那东西是什么？就是模组化。学士大流程本身就是一个模组化，所以我们凡事都要模组化。讲义设计的历程，佩音教授就是陈佩音教授曾经问过我两个问题。第一个，一个老师要能够产出这份讲义要多久的时间？第二个就是他要做到什么事情才能够做出这份讲义。所以回答这个问题，我用了这两个问题我用了两年的时间回答。所以我们就做了一些模组，然后也讲义的那个，就是每一个学士大老师都有自己的讲义柜，所以我们都是免费让老师直接开放，完全开放下载。对，今天早上还有老师问我说，你们的讲义那一本卖多少钱？我说老师，你只要上网一秒下载你就可以用了。对，这是第二个。第三个就是我刚刚最后说的，每个人都是选手，社群里面每一个人都有贡献，即使他只是在外面观看的偶尔来一次的伙伴，他都有他很重要的贡献。最大的贡献就是他会告诉我他需要什么，他还不知道什么，他想要什么，那这些什么都是我们一直能够持续往下走的目标。我说完了，谢谢大家。谢谢四位讲者。OK， 那我们接下来要马上进行下一个阶段。下一个阶段的互动的过程中，不像这一阶段焦点是在讲者身上，我们希望在第二个阶段回到自己身上。所以聆听的过程中，有没有 somehow there's kind of connection？ 你觉得演讲的内容碰触到自己，也许是在学士达的路上的一个故事。OK， 好。